是荆棘连绵又山区，就算剑柄我自配毛驴，如果人生暂时不成意，那就随他去打套，来世浪出个传奇，尝尝出世纪，决定剑下谁敢立，如今当街已无万人敌，虽然下雨就来不许散狂风，也怪一人世界路多崎岖也开心。梦想白马是荆棘连片又散去，就算剑柄我自配毛驴，如果人生暂时不成意，那就随他去打套，来世浪出个传奇，长枪出世纪，决定剑下谁敢立，如今当街已无万人敌，随他下雨就来不许散狂风，也怪一人世界路多崎岖也开心。是他，就是他，和我梦见的无差。他是？可能是我娘亲。杀！杀尽他们所有人，救回你的妻儿。别了，江北，他长什么样子？你跟我说，我帮你画出来。我没有见过，梦里也没看到正脸，想着可能同你一般漂亮吧。这么漂亮啊，介绍给你哥认识一下呀。哥，你痊愈了？嗯，嘿，这可是三长老好心赠予我们哥俩的灵丹哦。行，有好处，还知道想着哥哥。这是为何？我看这画中女子，有种莫名的情愫。奇怪，怎么没有脸？我忘记模样了，咱爹肯定知道。我这就去找他，让父亲替我去上门说亲。啊！我要娶她。不合适啊，哥。你不懂。单单一幅画就能让我觉得如此亲切，我从未有过这种感觉。你从小就没妈，当然不会有这种感觉了。我去去就来。嘿，我跟傻了吧唧的。哼，嗯，也没显出你聪明来啊。哎，系统，你把这玩意儿叫可乐。臭小子，画你哪来的？梦见就画出来了。梦见的，是被儿入魔的缘故吗？哥，你尝尝，有助于修炼。当然，主要还是快乐呀。这么好的东西，怎么不知道给你老爹尝一下呀？给，怎么能不给呢？就这，胡闹，简直是浪费灵草灵果，远不如炼丹。哎，万贯，想什么呢？夏天悄悄过去，
粉红色的回忆、啊、这绝不是酒吗？这叫什么？这是我发明的元气水，也叫修饰快乐水。哦，藏宝阁的东西都被你偷了吧？哎，修行者的事儿能算偷吗？这是对我的侮辱。哼，给我装半葫芦，我就当不知道这事儿。说话算数啊。嗯，老爷，您这葫芦怕是能容下一片湖吧？谁让这小子不干正事儿？你让丹堂做一批这个傻子快乐水出来，供弟子修行饮用。是，老爷。我走后，这里就交给你了。啊，坑儿啊！封印破除之时，当年的事情也该了结了。江阁主还是当年的脾气呀、啊，就是实力大不如前。当年我能封你，现在也能杀你。那只能七日后见分晓了。江阁主，忘了那个女人了吗？忘了你曾经所拥有的一切了吗？你本该是当代丹道第一人。有名，你找死。初见你时，你是这样的；生下男儿、百儿时，你是这样的；最后那天，你是这样的。男儿、百儿，你们一定要守住宗门，一定要活下去啊！叔父真乃天人也，竟如此神速。柳州已经很多年没来这地界了。阁下实力很强啊。彼此彼此，灭无极宗时我会在场。今天就是所有人晋级的时刻，只要你忠于我，忠于封国，那你距离成为天界高手只差一颗丹药。二弟，这次围攻无极宗，一定要解救出随儿的未婚妻。兄长，随儿随我，不喜尘缘。你们想要什么我不在意，我在意的是修行，是突破。我听见了，我听见了。无论是无极宗还是那个黑衣人，都有我想要的东西，所以我来了。有趣。哼，明早大军出发，重写一篇檄文。好的，父王。江北，我嫩不死你，我写死你。你们终于忍不住了吗？冥顽不灵，陆先镇。兄，机会只有一次，也许你能把七界的局势搅浑。